你有没有感觉到一场金融风暴正悄悄逼近，而你手上的美元好像突然变得有点脆弱？川普再次出手，直接瞄准联准会理事，政治干预让全球市场一夜之间炸开锅子。联准会的独立性，这个长期被视为美国金融定海神针的基石，正被政治力量撕裂，而投资人的反应也异常直接，黄金市场突然狂欢，价格飙升，庞福在告诉全世界，谁还相信纸币？真正的财富在这里。你看到的不只是 K 线图的跳动，更是全球资本对风险的本能反应，恐慌、避险、疯狂布局。想象一下，美元承压，美债动荡，股市表面平稳，但背后暗流汹涌。聪明的投资人已经在抢先布局，他们把目光锁定在黄金、贵金属和实体资产上，因为在政治操控货币的年代，黄金就是唯一不需要交易对手的安全港。今天我们就来揭开这场金融风暴的真相，联准会被政治操控的内幕，黄金为何成为投资者争抢的避险王，以及你手中资产如何在这场波动中找到安全注入点。别眨眼，因为你即将看到震惊认知的财富机会。各位，如果你以为联准会只是高高在上，远离政治风暴的金融巨塔，那你可能低估了眼下的局势。最近发生的事情告诉我们，政治和金融的碰撞比你想象的要激烈得多。先说事件本身，8月25日晚，川普透过他的社群平台 Truth Social 直接宣布解雇联准会理事丽莎·库克，这则讯息立刻生效。对，你没听错，直接生效，整个金融圈都炸了锅。想象一下，联准会这个被认为是美国金融体系定海神针的机构，它的权威居然在一条社群媒体声明下被直接挑战，这种场景放在历史上都极为罕见。库克随即回应，总统没有解雇我权利。你可以看到，这场冲突不只是政治表演，更是一场法律与权力的拉锯战。法律专家指出，联准会理事只能正当理由被罢免，而库克的任期原本是到2038年。换句话说，川普这项操作不仅引发了市场恐慌，也在法律上存有明显争议。那么，这对市场意味着什么？答案是立刻显现。消息一出，美元出现承压，美债价开始动摇。金融顾问公司 SP Angel 的分析师直接说了，投资人对联准会独立性的担忧可能会直接引发美债抛售，美元进一步疲软。通俗点讲，就是美元可能被全球投资者暂时不信任，债券市场的稳定性也受到挑战。而在这种混乱之下，有一类资产开始吸引眼球，那就是黄金。为什么？很简单，当你看到政治力量开始介入货币政策，市场的不确定性飙升时，投资人第一反应就是找安全的地方放钱。黄金有一个天生的优势，它不依赖政府信誉，不怕交易对手破产，它就是最古老的财富储存手段。所以黄金价格在消息公布后迅速走高。庞福在对市场说，你们慌吧，我在这里永稳守住价值。我们再来分析一下事件背后的逻辑。川普几轮公开怒对鲍威尔，针对联准会的操作其实并非偶然，背后透露的是一个讯号，政治力量正试图掌控货币政策，短期内可能透过人事操作影响利率走向、金融条件。对一般投资人来说，这意味着传统上依赖联准会权威的美元资产，其风险已经悄悄上升，市场会下意识的寻找替代品，而黄金自然成为首选。更有趣的是，这件事不只是美国国内的政治秀，全球投资者都在关注这项操作，因为美元是世界储备货币，美元资产的任何潜在不稳定都会引发国际资本流动。这意味着你看到的美元承压和美债波动，背后其实是全球资金在重新排列组合。换句话说，川普的一则社群媒体声明，就可能触发全球资产配置的微妙震荡。从市场策略角度来看，这也是典型的避险资金流向实物资产的信号。当政治和法律的不确定性干扰货币政策时，投资者会迅速做出反应，减持可能受政治干预影响的资产，如美元债券、短期美元现金，增加黄金和贵金属持仓。你可以把它想得到一个金融世界里的重要海啸，增加黄金和贵金属持仓，你可以把它想走的财富世界里的重要海啸。每一滴财富流动，一切都能理解这些人的财富。简单总结一下，川普直接解雇联准会理事，这不是简单的新闻标题，而是对美国金融权威的直接冲击。结果已经显现，美元承压，美债动荡，黄金成为避风港。这背后的逻辑是政治干预货币政策带来的市场不确定性，而聪明的投资者正在抓住这个机会，布局实体资产、黄金以及国际避险工具。而我们要做的就是理解这种连锁反应，并事先在资产配置上做出智慧选择。因为在金融市场里，事件本身固然重要，但市场对事件的反应往往更值得关注。现在
大家看到的就是政治风暴引发的金融暗潮，而黄金毫无疑问是这波浪潮中最亮眼的避风港。现在我们要真正走进市场，看看川普的动作到底在金融市场掀起了怎样的波澜。前一章我们讲了政治冲击和黄金的避险逻辑，这一章我带你去看3条关键线：美债、美元、股市，了解真实的市场动向。先说美债，最近2天，2年期美债殖利率下跌到3.672%，3年期跌至3.6195%，5年期跌至3.738%，10年微跌到4.261%，30年却逆势上涨到4.920%。听起来有点复杂，别急，我用更直白的方式给你解读。短期债券收益率在下降，意味着投资者对短期风险的担忧加大，他们在寻找更安全的避风港。而长端30年期债券逆势上扬，说明长期资金仍在压住利率，可能长期保持高位或未来存在政策干预的风险。换句话说，美债市场正在悄悄酝酿不稳定的能量，这就是所谓的潜在风暴。再看美元，美元在消息公布后出现一定承压，但随后有所回升，这背后的逻辑很简单，市场先是对联准会独立性受到挑战感到紧张，美元贬值压力瞬间出现，但随后又被短期资金和交易策略支撑回升。这种先惊后稳的走势显示投资人在试探市场底线，同时也在判断联准会是否真的会被政治力量操控到改变货币政策。至于股市呢，3大股指稳步上扬，看似一片平静，你可能会觉得，既然美元和美债波动不小，股市怎么还这么镇定？这其实和市场预期有关。鲍威尔稍早表示，劳动市场疲软，关税压力有限，这给市场释放了一个讯号，9月降息大门已打开。各位一看，短期内政策有利，股市自然不会大幅下跌。可以说，股市的韧性在某种程度上是受到了预期管理的支撑，而非完全基于基本面强劲。但是我们要看得更深一点，短期股市的表面平稳，并不代表风险消失了。美元承压美债殖利率波动，这些都是潜在的不稳定因素。当美元信用受到怀疑，全球资金会重新配置，国际资本流动加快，短期内股市可能站稳，但中长期的波动风险已经埋下伏笔。换句话说，你看到的平稳只是表象，真正的风暴可能正在暗中积蓄能量。再加一个角度，投资者心理，金融市场最害怕的不只是数据，而是不确定性。川普的行动让联准会独立性受到质疑，市场开始怀疑政策的连续性和可靠性。短期来看，大家可能还在试探，还在观望，但只要市场信心受到进一步冲击，资金就会迅速流向避险资产，例如黄金、贵金属，甚至国际避险货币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场金融版的多米诺骨牌，第一块倒下，后续连锁效应迅速展开。说到这里，大家可能会问，那我们身为普通人，我们该怎么看这些数据？我给大家总结3点：一、债券市场是风向标，短期殖利率下降表示避险情绪升温，长端殖利率上升意味着长期政策或通膨预期在调整。懂得读懂这2条线的人能提前感知风险。2、美元承压不是孤立现象，它反映的是全球资本对美国政策和货币信用的担忧，这种压力一旦持续，国际资产配置就会发生调整。3、股市平稳不能掉以轻心，短期涨幅可能掩盖潜在波动风险，尤其在政治干预、货币政策的背景下，任何突发消息都可能引发剧烈调整。总结一句话，短期表面平稳，背后暗潮汹涌，投资人要看懂3条线背后的故事，而不是被数字迷惑。而在这种局面下，黄金、贵金属以及全球分散资产自然而然成为最值得关注的安全港。现在我们要谈谈那个每次金融风暴都能独善其身的老朋友——黄金。当政治风暴席卷华尔街，当美元和美债市场开始摇摆不定，你会发现黄金的身影总是格外醒目，彷fors在向市场喊话：别慌，我在这里。就拿最近几天来说，黄金价格飙升至2周新高，收盘报3399.22美元盎司，单日上涨34美元，涨幅0.93%。你可能会问，这涨幅看起来不大，但在金融市场上，这可是短时间内资金迅速流入的讯号，背后折射出投资人对风险的敏感神经。Wisdom Tree 全球研究主管克里斯·甘纳蒂指出，一旦联准会独立性受到威胁，黄金成为投资者首选避风港。这句话值得每个投资者深思。在政治干预、货币政策的背景下，黄金不仅是财富储存工具，更是市场信心的晴雨表。那么，黄金究竟有什么魅力，让全球投资人在风雨飘摇时依然选择把它紧紧抓在手上呢？我给大家拆开来看，有3大核心理由。第一，没有交易对手风险，你手上的股票、债券甚至现金背后都有一个交易对手，公司、银行、政府。而黄金呢？黄金不依赖任何人，无论政府信誉如何动摇，无论金融机构是否陷入危机，黄金永远稳如磐石。想象一下，
当市场动荡，美元承压，你手里握着黄金，就好像握住了一把金融安全伞，无需担心对手倒闭或支付违约。第二，终结价值储存手段。黄金的历史可追溯数千年，几千年来，无论哪个时代的货币崩溃、政治动荡，黄金总能保值。它不像某些投资产品，有时涨得高高在上，有时又突然崩塌。黄金的稳定性是金融史上经过无数风暴检验的事实，这也是为什么央行、富豪、机构投资者都视黄金为最终财富保险。第三，央行疯狂抢购。你可能不知道，全球主要央行今年预计将购买约1000吨黄金，这是连续4年保持在高位。此外，央行连续8个月增持黄金储备，显示对黄金作为储备资产的持续青睐。例如，中国人民银行截至6月底的黄金储备为期390万盎司，约298.55吨，较上季增加7万盎司，连续8个月扩大黄金储备。想象一下，当官方层面都在大规模加仓，你还犹豫什么？这不仅意味着黄金的市场需求旺盛，也意味着官方对黄金价值的认可度正在持续上升。简言之，央行买入，你就可以安心持有，至少短期内不用担心物价崩塌。这些数据表明，全球央行对黄金的需求持续成长，推动了黄金价格的上涨。在当前政治和经济不确定性增加的背景下，黄金作为避险资产的吸引力进一步增强。你看到美国政治因素频繁影响货币政策，美元面临压力，美债殖利率出现波动，市场不确定性自然升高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黄金的财富保险角色显得更加牢固。这并不仅仅是金融市场的运行逻辑，更是人类投资心理的典型反应。回顾历史，黄金在特定时期往往展现了强烈的避险属性。1970年代高通膨压力下，市场对货币购买力丧失的恐惧，使黄金成为替代选择。2008年金融危机，信贷体系受重创，不确定性蔓延，黄金需求显著上升。2020年疫情初期，全球风险事件突发，投资者迅速将资金转移至黄金，是其价值守护者。这些案例都说明了一个共通点：当认知被冲击，投资者往往倾向把资金移往被视为可靠的资产，而黄金通常是第一个反应的标的。与其说这是数据驱动，不如说是市场的集体本能。再看今日的环境，政治因素对货币决策的干扰不再罕见，美元承压，美债市场显得不稳，股市虽然表面平稳，但潜在风险信号并未消失。在这样的格局下，黄金和其他贵金属的避险角色再次被凸显。这就像一种市场的直觉反应，当风险来临，资金会寻找最稳固的安全岛。一句话总结这一逻辑：政治与政策的不确定性往往会推动资金流向避险资产，而黄金在这样的背景下，常常被视为市场信任的灯塔。所以，当我们观察美元走势、美债值利率波动，或是联准会政策讯号时，可以同时留意黄金的表现。它不只是价格的变化，更是反映了市场在风险情境下的心理与集体选择。到这里，我们要认真聊一个核心问题：联准会独立性一旦失守，会为全球金融市场带来多大的冲击？这不是危言耸听，而是金融市场的基本逻辑在现实中被验证的瞬间。想象一下，联准会长期以来被视为美国金融体系的定海神针，独立性是它最重要的护身符。这意味着，无论谁当总统，联准会可以根据经济数据和货币政策需要，独立做出利率决策、资产购买和市场干预。但一旦这根护身符被撕裂，风险将迅速传导到每个角落。首先，美债吸引力会下降，你知道吗？全球有成千上万美元资金配置在美国国债上，这些资金不仅包括大型退休基金、保险公司，也包括各国央行。联准会独立性受损，投资人最直接的反应就是质疑美债的可靠性和收益风险。短期来看，可能会出现抛售潮；长期来看，资金重新配置将加剧债券市场的波动。换句话说，美债不再是绝对安全，外资可能开始寻找替代投资，这对全球金融市场来说就是一个巨大的震荡讯号。其次，美元信用风险上升。美元作为全球储备货币，其信誉建立在联准会独立性、美国经济和政治稳定之上。一旦市场认定政治力量可以随意干预货币政策，美元的信任度就会下降，国际资本自然会寻找替代标的，例如欧元、日元，甚至黄金和新兴市场货币。这种信心流失会让全球资金重新分布，带来更高的汇率波动和跨国资本流动风险。可以说，联准会独立性一旦受损，美元全球储备货币的地位就可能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。第三，通膨风险不可忽视。联准会的独立性不仅关系到市场信心，也直接影响货币政策的有效性。政治干预可能导致短期内货币政策宽松，为经济短期刺激开路，但随之而来的就是通膨压力累积，投资人会发现物价上涨，购买力下降已经不只是经济数据，
而是直接影响财富的现实。纽约银行董事总经理罗伯特·萨维奇提醒大家，对成长稳定、低通膨国家进行国际投资，是对冲美国通膨上升的关键策略。换句话说，如果你还把所有资金压在美元资产上，可能就要承受购买力缩水的风险。那么这意味着什么？这意味着我们正面对一次全球资产配置的大考验。投资人不能再单纯依赖美国资产，尤其是在政治干预货币政策的背景下。聪明的人会寻找那些在全球范围内稳定、抗风险能力强的资产，黄金、大宗商品、国际分散投资都是非常直接且有效的财富安全带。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政治风暴像海浪，美元债券是浮在水面的小船，股市可能表面平稳，但水底的暗流汹涌。而黄金、大宗商品就像是稳固的灯塔，提醒投资人在风暴中找到安全方向。理解这个逻辑的人，才能在市场波动中保持冷静，并且事先布局，把风险转化为财富机会。核心逻辑解析一：美债吸引力下降。随着全球市场的不确定性增加，美国公债的吸引力开始受到挑战，外资可能调整持仓，债券市场的波动加剧，传统避险工具的稳定性不再像过去那么可靠。2美元信用风险上升，美元作为全球储备货币的信誉面临压力，部分资本开始寻找替代标的。这种变化不仅反映在国际贸易结算上，也影响全球资产配置的心理预期。3通膨压力上升，虽然政策可能在短期内提振经济，但长期来看，购买力下降的风险依然存在。通膨上升使得资产价值保护意识更加明显，尤其在市场波动增大的时期。这些因素综合起来，形成了一个核心观察：在市场不确定性上升时，避险资产、分散布局和实体资产的角色更加突出。黄金作为最直观的避险工具，不仅是财富储存手段，也是一种市场信心的指标。政策与市场的互动，当政治力量影响货币政策时，金融讯号往往变得复杂。美元承压美债波动，股市表面平稳，但水下暗流已悄然酝酿。在这种环境里，高风险往往伴随高机会，而理解市场脉络就能把握整体走向。黄金和其他贵金属在这种环境下显示出其价值特性，不同工具各有特色。现货黄金直接反映黄金价格波动较低，属于最直观的价值储存方式。黄金 ETF 交易方便，流动性高，可观察市场资金流向。黄金期货波动性较大，可反映市场预期，但同时伴随较高风险，尤其是在周期观察下。黄金像为财富设置的一种时间锁，能够在短期波动中保持价值稳定。历史上，每当市场对美元或政策出现不确定性，黄金都往往先于其他资产呈现反应，成为市场直觉的避险信号。国际资产配置与多元分散，除了黄金，国际资产的分散配置也能增强抗风险能力。低通膨、高信用的国家债券与股票，在全球市场波动时展现出韧性，这些资产在不同市场受压时提供平衡支撑，形成跨国资金的避风港。此外，大宗商品和工业金属同样值得关注。当美元贬值政策刺激带来通膨压力时，这类资产通常会受益。它们的价值不仅来自稀缺性，更来自实际使用需求。光伏、电动车、电子产业对金属的刚性需求提供了持续支撑。风险对冲与多资产轮动，单一资产策略在当前环境下风险较高，多资产轮动形成风险对冲网络，是理解市场的核心思维方式。具体逻辑如下：债券、股票、黄金、大宗商品交叉布局，可分散潜在风险，市场短期波动不会影响整体组合的平衡。多元配置不只是策略，更是一种对市场脉络和趋势的理解。这种方法有助于观察全球资金如何流动，理解资产间相互影响。例如，美元承压，美债波动加剧，资金可能转向欧洲或亚洲新兴市场的债券与股票。同时，黄金提供价值稳定性，大宗商品和工业金属反映实体经济需求。历史视角与市场心理。历史上，每当政策不确定性或政治事件影响市场，黄金和其他核心资产的价值就会显现。1970年代高通膨，黄金被视为抗通膨工具。2008年金融危机，资本避险需求急升，黄金价格迅速上涨。2020年疫情初期，市场恐慌下，黄金成为集体信任的资产。这些案例说明，市场不只是数字的变化，更是心理和信心的反应。当认知受到冲击，投资者倾向寻找可靠资产，而黄金通常是第一选择。当前局势总结：一、美元与美债承压，传统避险工具出现裂缝；二、黄金和实体资产在风暴中提供稳定性；三、国际多元配置分散风险，形成稳定网络；四、大宗商品与工业金属反映实体经济刚性需求，同时抗通膨。简言之，全球资产正在重新排列，市场格局变化明显。理解资金流向与资产互动，
才可能在波动中保持稳健，把握潜在机会。核心启示：市场波动永远存在，缺的是理解与分析能力。多资产轮动和风险对冲是应对不确定性的思维方式。黄金、贵金属、国际稳健资产、大宗商品构成市场中的稳定灯塔，不盲目追涨杀跌，不依赖短期新闻，而是理解全球资金流向，才能在动荡中保持节奏。总结一句话：风暴可能随时来临，但理解市场逻辑，观察资金动向并进行多元配置，才能在暗潮汹涌中保持稳定，把波动转化为可观察的机会。现在我们要来一场时间穿越之旅，看看历史上金融市场是如何对政治干预和政策冲击做出反应的。你可能会觉得历史离我们很远，但实际上，金融市场的逻辑是相通的。每一次历史事件都是在为今天的我们敲响警钟。先回到1970年代，当时美国的货币政策多次受到政治干预，联准会的独立性受到了挑战，通膨高企，美元承压，市场信心动摇。结果呢？黄金价格像是被火箭点燃一样，连续飙升。有人说，那时候黄金就像是市场上的避风港 VIP 通道，只要有黄金在手，至少不会被通膨吞没。大家可以想象，当时的美股、美元和债券波动剧烈，而黄金却像金融市场中的老实人，坚守价值。接着，我们来看2008年金融危机。那一年，雷曼倒闭，市场恐慌蔓延，央行频繁释放政策干预讯号。联准会大规模降息 ，QE 量化宽松全面启动，股市震荡，美元波动加剧，而黄金再次成为首选避险工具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金融市场里的救生艇，在风雨交加时能稳住手里的财富。这个案例告诉我们，政治或政策干预越明显，市场对黄金的需求就越旺盛。再快转到2020年疫情初期，全球经济陷入停滞，联准会紧急降息 ，QE 扩表，全球资金寻求避险，黄金价格一路攀升，再次突破历史高点。这时候，黄金不仅是避险资产，更是对抗货币贬值和政策干预风险的保险单。大家可以想象，当疫情冲击经济、股市和债券市场剧烈波动时，手上有黄金的人至少睡得踏实一点。透过这些历史案例，我们可以提炼出一个清晰的规律：每一次政治干预、货币政策，每一次联准会独立性受到冲击，都会带来金融资产的剧烈波动，而黄金总是第一个受益者。无论是1970年代、2008年金融危机，或是2020年疫情风暴，市场都会透过价格告诉你，黄金是避风港，是价值储存，是金融不确定时期的安全灯塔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些案例不仅是历史回顾，更是对今天认知的冲击。很多人看到股市涨跌、美元波动，就以为可以坐视不理，但历史告诉我们，当政策干预出现，传统金融资产的稳定性会瞬间削弱。黄金、贵金属以及长期价值储存资产才是稳住财富的关键。换句话说，你站在市场面前，不是被动感受波动，而是要学会从历史中读出讯号，事先布局。历史不会完全重复，但会惊人相似。政治干预、联准会独立性受挑战，市场波动，黄金飙升，这是一个清晰且可预期的逻辑链。懂得观察历史规律的人，就能掌握风暴中最核心的方向，把短期波动变成长期机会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要让大家明白，黄金不仅是金融市场的避风港，更是历史一次次验证过的价值灯塔。理解这个逻辑，就不会在风暴中迷失方向，而是能找到真正值得关注的安全和机会。结合当前趋势，现在我们要站在未来，来看看趋势和策略的可能走向。别以为金融市场只是短期波动，它其实像一部连贯的剧情片，前因后果都有逻辑，只是我们需要把镜头拉远，才能看清整体画面。先说美元，短期来看，美元承压几乎是板上钉钉的事，政治干预、货币政策的影响，加上美债值利率波动，短期内美元可能继续震荡下行。长期来看，美元的波动可能会加剧，全球资金开始重新评估美元的相对价值。换句话说，不再像以前那样稳如泰山，每一次政策风波都可能让美元产生明显反应。接着是美债值利率结构，近期已经出现了不同期限美债的值利率分化，未来这种结构性调整可能会持续，短期利率可能受政策干预影响波动，而长期利率则更反映市场对风险和通膨的预期。这意味着债市不再是单纯的避风港，而是一个充满策略选择和潜在机会的领域。每一个波动点都可能暗示资金流向和市场心理的微妙变化。股市方面，短期看似平稳，
但背后的潜在风险不容忽视。政治与债市风险可能在未来逐渐显现，使股市的长期走势承压。表面上波澜不惊，实际上水下暗流涌动。换句话说，表面平稳并不等于没有风险。理解这一点，才能在市场中保持冷静，不被短期表象迷惑。再说，黄金及贵金属，历史和当前环境都在告诉我们，这类资产的需求将保持在高位，甚至可能进一步上扬。黄金不仅是避险工具，更是价值储存手段。当政治干预成为常态，美元承压，股市和债市波动加大时，黄金的作用被放大。它是风暴中的灯塔，是市场用来稳住节奏的核心信号。政治干预货币政策已经不是偶发事件，而是市场常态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掌握系统性资产配置能力，比单纯追涨杀跌更重要。理解美元、债券、股市和黄金之间的联动关系，才能在风暴中保持方向感，把波动变成机会，而不是风险。未来的市场不会等待任何人，懂得趋势逻辑，抓住核心资产，布局多元组合，才能在风起云涌的金融世界稳住脚步。把握趋势不仅是眼光问题，更是系统性思考与策略的展现。黄金、债券、股市、贵金属，它们相互牵引，相互映照，明白这一点，就能在未来市场中保持主动权，而不是被动的应对波动。当政治干预、货币政策、金融市场波动和全球资产轮动交织，机会与风险并存，你是否准备好抓住这次黄金避险财富潮？评论区留言，你认为联准会独立性遭受冲击，会对全球资产配置产生怎样的长远影响？点赞并转发，让更多投资者看到这个惊人内幕。关注频道，每天洞察全球资本风云，抓住每一次财富机会。记住一句话，风暴来临时，财富不是消失，而是换了一个藏身之处。你是否在正确的位置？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分享商业金话筒频道，我们下期见。